10点多了，那2个骑摩旅的一大早就走了，我是在这补了会觉。昨晚打一晚上的呼噜，我都没睡着。沿着江山起起伏伏，温柔的曲线，驸马爱的中原，爱的北国和江南。面对冰刀雪剑锋，与多情的陪伴，珍惜苍天赐给我的金色的华年。开车。做人何惧艰险，豪情不变，年复一年。做人有苦有甜，善恶分开两边，都为梦中的明天。我在这里休息的时候，单车放在这都吹倒了，还好我人没有坐在单车的前面，不然就把我压倒了。这边就是一望无际的无人区，昨天的地方还能够看到牧民，这个地方啥也没有。藏西秘境，天上阿里，进入阿里地界了。其实我在2公里开外，我就已经收到阿里的信息了。这里属于阿里地界古兰县。过边境检查站了，哇，这里要边防证了，哇，是不是要边防证啊？交了。这里要边防证吗？在主持登记，靠边啊。好，让我进去登记。哎呦，大车来了，放在这里。进阿里地区的通行证会比较麻烦一点，他那里还录入你各种信息。如果是骑摩托或者开车的，还要出示你的行驶证。我骑单车还方便一点，给他录完就走了。哇！这里有个加油站。我去打点水吧。喘得厉害。
哎呦，哎呦呦！等一下打点水做饭嘛。往前我就要找一个扎营地了，现在是晚上的6点多，一直在逆风，而且风特别大。这里也没水啊，应该有水吧？哎呀，这也不是开关，这个怎么打水呀？哎，这没开关嘛？是不是要推这个？哎，还真的是哎！哎呦，还好我在水点打水，现在有经验了。哎呀，要不是因为经过这么多水井房，我还不知道要推开关呢。哎呀，这水都是地下水，打了一桶。哦，冻死了。没碰水它还不冷，一碰到水就很冰。这个怎么放啊？这样只能这样放了。好了，就这样绑吧。我感觉这个水不是特别干净啊，你看，都还有这木屑。哦。好大的风啊！哎呀，我拨了一桶水，就更重了。那个风是往右边吹的，所以我的单车车头老是掉沟里。这么一大排，大家看一下。有点脏啊，不是有点脏，是太脏了，这不行。可以不可以啊？上次那个大哥说有一个地方挺好的，挺干净，也不知道他说的是不是哪一间。哎呀。这边有人在这生过火、做过饭呢。康巴商店和茶馆，这应该就是以前的青旅吧？这都这么脏，我的妈呀！太脏了呀！全都是垃圾。我去看一下那后面那一排屋子。现在来到了这一排屋，感觉这排屋还更不能住啊，还是泥巴地，全部都是杂物。这里还更不行啊，这门也不行。
太烂了。去对面吧，哎，刚才那边就是要多收拾一会，没有半个小时，我感觉收拾不出来。单车这里也下不去，要从那里才能下。天，刚才还有太阳，推个车，推个车的功夫，太阳就下山了。哎呀，这么脏，看着都头疼。哎呀，这一堆火。这就干净多了。在外面捡了一块木板进来，可以铺在这上面睡觉，因为这下面灰尘太大了。垃圾可以打扫，灰尘就没办法打扫。等下还要去加油站再打个20-30斤水，全都脏了，还得洗头洗脸。今天就不搭帐篷了，我防潮垫一铺就可以睡觉。现在就开始做饭吧，特别饿了。在里面做饭就好了，外面风太大。哎呀，今天晚上还是蒸米饭吃吧，那个面条我吃不太习惯。除非我是弹尽粮绝的时候，我才会煮那包面条，不然的话我都不煮。刚才我也去打了一桶水，本来用来洗头的，现在外面那么冷，我都不敢洗。
哎呦，开太大了，减小一点火力啊。今天炒3个鸡蛋，有一个碎了。应该是早上碎的吧，因为我早上放手电筒放在这个驮包里面都没看到。哎呀，吃完饭这些锅碗瓢盆明天再洗吧。然后我睡觉的时候就把锅碗瓢盆等下就摆在我睡觉的前面。如果有什么东西进来，它踩到这些锅碗瓢盆还有袋子，我就立马能醒过来。这扇窗户让我勉强给关上了，关了好久好久。然后当车我就顶在那个门那边了，这门是烂的。这个位置距离下一个乡霍尔乡还有115公里，估计明天我也骑不到，一路顶风，所以就早点睡吧，尽量2天之内就给它骑出去了。